Hello， 大家好，我是思思。那么在之前的一个视频谈一场不分手的恋爱里边我和大家分享了在长期的关系当中我们要去怎么看待差异和处理差异。而这些情绪的背后呢，是我们觉得自己的底层需求、曾经的经历，这些对自己重要的东西没有被对方看见和理解。那很多小伙伴呢，也都是通过这个视频认识我的，谢谢大家喜欢呀。不过呢，我也收到一些小伙伴的私信，说自己很多时候已经很累很委屈了，哪有那么多耐心和精力去这样理解对方啊？谁都是第一次做人，没必要让着你，对不对？所以呢，情绪一上来的时候，我们就是想吵架，但是每次吵架呢，又会伤害感情，怎么办呢？难不成得憋着？当然不是。我们从小到大可能经常会听到，一旦夸两个人感情好，人们总是会说，你看他们真是恩爱这么多年来从来不吵架不脸红的。但是只要看过我这个视频的小伙伴一定会知道，几乎所有的情侣都会吵架，甚至争吵和冲突本身是促进亲密感必不可少的环节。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矛盾和冲突可以暴露我们感情里潜在的问题，只有问题暴露出来了，那我们双方才能去理解彼此的现状是什么样的，才能够引起重视，一起去寻找一个解决问题的方案。而两个人的感情呢，也会在这样的处理矛盾、解决问题的过程当中变得越来越亲密和契合。所以有问题的时候，我们千万不要忍着，不要等着问题积累起来，像一个雪球一样越滚越大，直到无可挽回的地步。心理学研究发现这些在长期关系里幸福感高的情侣呢，能够在吵架的过程当中进行一个建设性的交流，找到问题的根源，然后想办法去解决。划重点，争吵不能只是为了发泄情绪，而是要去为了解决问题。今天我们就主要来聊一聊，遇到矛盾我们到底要怎么做，让矛盾变成我们感情升级的一个机会。那么要达到把矛盾变成升级感情的机会这一个宏大的目标呢，我们首先就要理解一个概念：有效沟通。信息的传递者能够准确地把这个信息的意思表达出来，而信息的接收者呢，也能够准确地理解这个信息。换句话说，就是说明白和听明白。您可能是觉得听和说不就是我们的本能吗？这有什么难的？事实上，我见过的大部分情侣既不会听也不会说。我经常会听到这样的抱怨：我和他说话还不如对着墙壁说话呢，我俩只要一吵起来就会战火不断升级，容易杠上，他就知道这样胡搅蛮缠的冤枉我。这些都是我们在沟通的过程当中信息传达不到位造成的，让两个人呢加深了误解，加深了矛盾。接下去的这两个视频呢，我会带着大家从我要怎么说对方才肯听，以及我要怎么听对方才肯说这两个方面来说说怎么样打通这个有效沟通的渠道，培养我们在关系当中的合作能力。有效沟通的第一方面，我要怎么说对方才肯听。第一点，我们首先要保证的就是有一个安全的对话环境。这个安全不是说人身安全我们说的是心理上的安全。邀请大家和我一起来回想一下，我们觉得对方做的不好，让我们不满意的时候，是不是会习惯性的用你字开头来进行指责？你怎么又是这个样子你这个人就是这样。我们来感受一下，当我们用你字开头去指责对方的时候，是不是带着一种非常强烈的攻击性？就好像我们拿着一把刀去扎向对方。那我们的对象在面对攻击的时候，自然就会开启自己的一个防御机制来保护自己，比如啪关上门，拒绝和你交流，或者呢也拿起一把武器来反击你，和你大吵一架，对吧？那么在这样一个情况下，你们的沟通环境呢就不再是一个安全的环境了，而是变成了一种战争的环境。在这种不安全的战争的环境下面，我们各自的状态都是非常紧张的、防备的。那我们的第一反应呢，都是想着怎么击倒对方，保护自己的利益。对方根本不可能真的听进去你在说什么。所以呢，要让对方肯听进去你说话，我们要做的第一点就是营造一个安全的沟通环境。比如我们表达不满意的时候，第一句话就很重要。方法，尽量用我字开头来替代你字开头，只去描述自己的感受和愿望，而不是去指责、否认或者控制对方。比如呢，你觉得对方误会了你，你要说是我哪里还没有说清楚吗？而不是你怎么这都听不懂。好了，这是第一点。那我要怎么说对方才肯听的第二点，学会清楚地识别自己的情绪。我们要知道我们那些负面情绪的产生都是有原因的，一般都是因为某个需求呢没能得到满足。如果我们一味地跟对方去发泄情绪，
而不指出问题的根源，那么不但不能解决问题，还会让对方觉得你无理取闹。所以我们不要轻易的被这个排山倒海情绪给淹没了。在情绪来的时候，我们最好能够冷静的想一想，去指出我们这个情绪产生的原因。我这么不爽，到底是哪一种需求没有被满足呢？又需要对方做什么来配合呢？只有想清楚这一点，我们在吵架的时候才能做到有效的去传达这个信息。我要怎么说对方才肯听的第3点，我们要明确的说出自己的需求。在恋爱或者婚姻里有一个特别常见的问题，那就是有什么需求或者要求我不直接说，我就是让你猜，猜不到那就证明你不爱我。我经常听人抱怨，他就没长点心吗？这种事情还要我说吗？甚至还有些小可爱会有这样的担心，我如果说出来了，对方拒绝了我怎么办？我多丢面子，多受伤啊！事实上你要对方猜，就是在给你们的关系埋下地雷。谁都不是谁肚子里的蛔虫，而我们任何一方的不舒服或者说不满足呢，都可能是关系出现问题的一个信号，提醒我们需要在关系里去调整姿势了。只有我们说出来了，才能帮助对方去了解下一步到底应该怎么做。我建议大家要非常清晰的，同时不带指责的去告诉你的对象，我希望你可以为我们的关系做些什么。记住了，在亲密关系当中能够清晰明确的表达自己的需要和学会满足对方的需要一样的重要。我们只有把自己的合理需求和情绪都照顾好了，把自己伺候好了，我们才有能量去滋养对方，给关系带来更多正面的影响。好啦，根据上面说到的这3个要点呢，我来举一个现实的例子。比如最近男朋友晚饭后大部分时间都在打游戏，基本没有了2个人一起放松娱乐的时间。你催他别打了，他就回你一句，哎呀，再来一局，还有1局就好。但是永远没个完。这个时候你可能就火了，你晚上就知道打游戏，我知道你早就跟我过腻了，你跟游戏机过去吧。这个就是一个非常典型的容易引发战火的争吵方式，咱们表现出来的就是一种攻击、控制，要跟他干仗的态度。那这个男朋友的防御机制马上就竖起来了。我这么大一个人，难道连玩游戏的自由都没有了吗？你管我呢，对吧？好，同一个例子下面，我们现在来换一种表达方式。这些天我特别不开心，觉得自己被忽视了。晚上你下班回来一直在玩游戏，我知道你喜欢打游戏，但我也希望你能够陪陪我。我们之后一起规划一下晚上的时间吧。这样的表达为什么更好呢？用我字开头替代了你字开头，不再是你怎么这样，你总是这样，而是在表达我这边的委屈的感受。这在对方听来呢，就不是指责攻击他了，他也自然不会想要逃离或者拿起武器来回击你。这就是我们说的营造了一个安全的沟通氛围，哪怕对方不能马上满足你的要求，但至少我们都有了商量的空间。第2个好处，你知道自己不开心是因为什么，而且把自己的需求准确的给表达出来了，没有让对方误会。你告诉男友自己不开心的原因是因为对方忽视了自己，而不是咱们故意想要控制他的自由。那就把这一点直接去告诉他，说话不要冷嘲热讽，弯弯绕绕。在遇到矛盾的时候我们不妨就这样先冷静一下，按照上面说的3点来思考，我们到底要怎么样跟对方沟通，才能让对方听得进我们说的话，愿意去正视2个人间的问题。我要怎么说对方才肯听的3个要点呢？我都放在这张小卡片里了，大家可以截屏收藏一下哦。好啦，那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了。当然我相信很多小可爱觉得自己关心的问题还没有被回答。我懂了，我知道要怎么说了，我很愿意跟他沟通但是我家那个一遇到问题他就逃避，怎么才能让他愿意和我交流呢？别急下一个视频我们就来解决这个问题。下次见。